绝大多数觉得自己抑郁的年轻人，其实根本没病。这背后是一场席卷所有人的社会认知转型阵痛，而绝大多数人到现在都没反应过来。你有没有过这种状态？一天下来没干什么重活，却累得连抬胳膊的力气都没有。下班放学往床上一瘫，抱着手机刷视频刷小说，刷的时候跟着剧情又哭又笑，感觉挺热闹。可一关掉屏幕，整个人瞬间就空了，心里发慌，又不知道该干点什么。看着网上别人的生活热气腾腾，恋爱的恋爱，搞钱的搞钱，环游世界的环游世界，回头看自己的日子，一成不变，寡淡的像一杯白开水，想改变又找不到方向，只能躺着继续刷，越刷越空虚，越空虚越刷，陷入死循环。身边好多人都说自己抑郁了，说自己得了社恐，说对生活失去了兴趣。可你有没有想过，也许这不是你一个人的心理问题，不是你性格不好，也不是你不够努力，而是我们整个社会都处在一个青黄不接的转型期。旧的意义碎了，新的意义还没建起来，我们所有人都在替这个时代的阵痛买单。看清自己，有时候需要别人的眼睛。这里是心事解码所，陪你读懂关系里那些没有说出口的潜台词。今天这条视频，我会把当代人这种集体没精神的底层逻辑拆得明明白白。从我们从小接受的教育规训，到互联网给我们挖下的注意力陷阱，从传统精神秩序的瓦解，到年轻人流行的星座 MBTI 背后的深层原因。我不光告诉你问题出在哪，更会告诉你具体要怎么做，才能把散掉的精气神重新聚回来，重新找回对自己生活的掌控感。这条视频很长，将近1个小时的内容，全是掏心窝子的干货，没有鸡汤，没有说教，都是实实在在的观察和可落地的方法。我建议你先点赞收藏，找个没人打扰的时间，静下心来慢慢看。我敢保证，看完你对自己的状态，对这个时代的困惑，都会有完全不一样的答案。先问大家一个问题，你每天花在看别人生活上时间有多少？你自己掰着手指头算一算，一天24个小时，除掉睡觉、上班、上学，剩下的时间里，有多少是完完全全属于你自己的，是在经营你自己的生活的？是不是大部分时间都在围观别人的人生？早上通勤刷，看别人的早餐日常，看别人的职场 vlog， 中午吃饭刷，看美食博主吃山珍海味，看搞笑博主整活，晚上睡前刷，看情侣博主撒糖，看旅行博看遍山川湖海，看爽文解说带你一路逆袭。刷的时候你跟着一起笑，一起爽，一起感动，仿佛那些经历你也跟着过了一遍。可放下手机呢？饭还是要自己做，班还是要自己上，乱糟糟的房间还是要自己收拾，生活一点没变，反而因为对比，更觉得自己的日子索然无味。就像很多人刷健身博主的视频，收藏了一堆减脂教程、腹肌训练，收藏夹里满满当当，仿佛收藏了就等于练过了。可实际上，你连一次都没跟着做过，身体还是原来的样子。反而因为看别人的好身材，更焦虑了。还有的人天天看读书博主讲书，听了一堆书单，觉得自己长了好多知识，可实际上你连一本书都没完整读完过。那些观点都是别人的，你转头就忘了。我们用别人的行动来代偿自己的行动，用别人的体验来填补自己的空虚，到最后，别人的人生越来越丰满，自己的生命越来越荒芜。这种状态在心理学上有个说法叫代偿，说白了就是现实里得不到的，我就在虚拟世界里找补回来。单身的看情侣博主撒糖，就当自己谈了一场甜甜的恋爱；对现状不满的看逆袭爽文，就当自己也扬眉吐气了一回；懒得深度思考的看知识博主输出观点，收藏了就等于学会了，就当自己也长了见识。我们用别人的生活来代偿自己的生命体验，代价是什么？代价就是你对自己的生命越来越没兴趣，越来越懒得花心思经营自己的日子。
我看过很多关注青年精神状态的研究者都提出过类似的观察，我们每天把大把时间花在围观别人的人生里，回头看自己的生活却一片狼藉。你盯着别人的生命不断上演新的剧情，活得热气腾腾，却任由自己的日子像一片没人打理的荒地，越长越荒芜。我第一次看到这个说法的时候，当场就愣住了，感觉像被人当头敲了一棍子。我那段时间天天刷各种旅行视频，收藏夹里存了几十份各地的旅游攻略，以为自己是热爱生活。结果回头一看，我连自己楼下的公园都没好好逛过，不知道春天什么时候开的花，秋天什么时候落的叶。我对着屏幕里的雪山大海兴奋不已，却对自己身边的花开花落视而不见。这不就是把自己的生命活成了别人的背景板吗？说到这，就不得不提社会学家项彪说过的那个概念，叫附近的消失。什么意思？就是我们的注意力全被远方的陌生人的生活给占满了。我们知道千里之外的明星今天穿了什么衣服，知道大洋彼岸的网红发生了什么八卦，对网上的各种热梗如数家珍，却不知道对门住的邻居姓什么，不知道楼下的早餐店几点开门，不知道小区里的流浪猫生了几只小猫。我们对远方的生活了如指掌，对自己身边的真实世界却越来越麻木，越来越没有感知力。我们失去了对附近的兴趣，也就失去了扎根在现实里的能力。就像一棵树根扎不进土里，天天飘着，看着枝繁叶茂，其实风一吹就倒了。很多社会学研究者都给出过同一个特别直白的建议，刷完手机之后一定要出门走一走，做点自己真正喜欢的事，去接触真实的自然，去见见真实的人。别小看这句话，很多人就是做不到，宁愿躺在床上刷2个小时别人出去玩的视频，也不愿意自己下楼走半个小时。总觉得别人的生活才叫精彩，自己出门瞎晃悠没意义。可你不去经历，不去感受，你的生活永远不会有内容，永远只能是一片荒地。说到这，有人可能会反驳我上班上学累了一天了，刷会手机放松一下，怎么了？我还不能有点娱乐了？恰恰就是这句话骗了绝大多数人。你以为你刷手机是在休息，是在给大脑充电，其实恰恰相反，你是在把自己的精神能量一点点耗光，越刷越累，越休息越空虚。中国网络视听发展研究报告2026里的数据显示，截至2025年底，网络视听用户人均单日使用时长已经飙升到了201分钟，超过3个小时。3个小时是什么概念？差不多是你每天睡眠时间的1/3，是你除了工作睡觉之外占比最大的一项活动。睡前刷，通勤刷，工作间隙刷，手机几乎长在了手上。可刷完之后呢，绝大多数人都是大脑一片空白，内心被空虚和焦虑填得满满当当，除了疲惫什么都没剩下。国内多家精神卫生临床机构的数据都显示，近些年因为过度使用短视频，出现注意力涣散、持续情绪低落、睡眠障碍等问题的就诊人数一直在上升，不少人已经严重到影响正常的工作和学习。德国拜罗伊特大学做过一项系统综述，涵盖了近47000人次的样本，最后得出的结论很明确，每天无节制刷短视频超过4个小时，和青少年以及青年人的注意力涣散、冲动行为、工作记忆下降，乃至焦虑、抑郁情绪，都有显著的相关性。清华大学北京清华长庚医院神经内科的王野副主任医师就讲过，短视频能在几十秒内快速抓住人的注意力，看起来不用动脑子很轻松，但实际上它会不断消耗脑细胞的活性，消耗大脑的糖原储备。短时间你觉得爽，时间长了，大脑长期适应这种快速高频的刺激，就会陷入一种注意力被耗尽的脑雾状态，反应变慢，记不住东西，做什么都提不起劲。如果你仔细拆解，就会发现现在市面上流行的爽文、短剧，
都在用一套高度相似的情绪调动逻辑，先让主角受尽委屈，被所有人看不起，再安排反转打脸，一路逆袭，把你的情绪先压到最低，再瞬间抬到最高。这种高强度的情绪起伏，看起来是让你解压了，发泄了，本质上其实是一种消耗。就像你本来很累了，还硬灌自己几罐功能饮料，强行让自己兴奋起来，等劲过去之后，只会比之前更累。还有短视频平台那个无限下滑的设计，本质上就是一种变比率强化程序，说白了就是和老虎机一样的逻辑。你永远不知道下一条视频会不会更炸裂，会不会更好笑，这种不确定性会勾着你一直往下滑，停抖停不下来，时间长了会怎么样？你的大脑快乐阈值会越来越高。刚开始刷一条搞笑视频，你能笑半天，刷半个小时就觉得很满足，到后来你刷1-2个小时，都找不到几个能让你真心笑出来的内容。手指机械的往下滑，明明没什么好看的，却停不下来。你刷的时间越来越长，获得的快乐却越来越少，最后就陷入了越刷越空虚，越空虚越刷的恶性循环。你扪心想想，是不是这样？中枪的朋友，可以在弹幕里打个1，我看看有多少人是这个状态。那到底怎么破这个局？很多临床心理医生都总结过几个简单可落地的调整方法，我自己亲测过一段时间，效果很明显。今天也分享给大家。第一个，把短视频软件从你手机的首屏移走，塞到文件夹最深处，同时关掉自动播放功能。别小看这个小动作，很多时候你点开软件，根本不是你真的想刷，就是随手一点，它自动一播，你就陷进去了，增加一点打开的难度，就能帮你挡住很多无意识的刷手机行为。第二个，每次你手痒想点开短视频的时候，先强迫自己停顿5秒钟，问自己一个问题：我现在是真的身体累了，需要放松，还是只是不想面对眼前要做的事，想逃避？很多时候你会发现，你根本不是想放松，就是想逃避写作业，逃避工作，逃避那些让你头疼的事。想清楚这一点，你再决定要不要点开。第三个，每周挑选1到2天作为自己的低刺激日，那天尽量少刷手机，少看短视频，多做点不用动脑子的小事，比如拖拖地、洗洗衣服、做顿饭、下楼散散步、晒晒太阳，或者就坐着发会儿呆。别觉得这些是浪费时间，他们是在帮你的大脑重新调整快乐感知的标准，让你慢慢重新发现日常生活里那些细碎的美好。这些方法的核心逻辑都一样，就是把主动权从算法手里拿回来，重新拿回自己注意力的掌控权。毕竟你的注意力就是你最宝贵的能量，你把它投在哪里，你的生命就会走向哪里。但是话说回来，为什么我们这么容易沉迷手机，这么容易陷入空虚？仅仅是因为短视频设计的太狡猾，太懂人性了吗？没这么简单，这背后有一个更深层的时代根源，那就是我们这代人正在经历一场几千年来从未有过的认知大转型。旧的精神秩序已经碎了，新的意义系统还没建起来，我们所有人都卡在了这个青黄不接的空档里。我们往前倒2000多年，中国人一直有一套完整的自洽的精神秩序，核心是儒家的伦理，骨架是家国同构的社会结构，再加上儒释道互补的精神底色。这套系统厉害在哪？它把一个人从生到死的身份、责任、情感意义全部安排得明明白白。你生下来就要传宗接代，光宗耀祖，就要养家糊口，修身齐家，治国平天下。每一步该做什么，怎么做是对的，怎么做是错的，都有清晰的标准。你得意的时候，用儒家的入世思想做事，建功立业；你失意的时候，用道家的顺其自然开导自己，随遇而安；你遭遇痛苦的时候，用佛家的因果轮回释怀，求得心安。说白了，那时候的人不用自己找意义，你只要按部就班做好自己该做的事，人生就自带意义。你不会迷茫，不会纠结，活着是为了什么？
因为答案早就写好了。祖祖辈辈都是这么过来的。可现在呢，短短几十年的时间，这套延续了几千年的秩序快速的瓦解了。城市化把熟人社会冲得七零八落，我们从固定的乡土和宗族里脱离出来，变成了城市里一个个孤立的个体。教育普及，让每个人都开始独立思考，开始问我到底想要什么，而不是我应该做什么。互联网更是把全世界的生活方式一夜之间推到你眼前，告诉你人生原来可以有这么多种活法。于是曾经我们坚信不疑的东西，慢慢不再被相信了。曾经大家都遵守的人生模板，慢慢没人照着走了。可问题是，旧的意义碎了，新的意义系统却还远远没有建立起来。这才是当下这么多人有心理问题的深层根源。我们缺的可能不是更多的心理医生，不是更多的心理咨询，而是一套能让我们安身立命的意义系统。2026青年情绪白皮书里的数据显示，现在每位青年平均顶负4到8类压力源，覆盖学业、职场、人际关系、经济健康、未来发展等方方面面。原生家庭、教育系统、职场环境、数字媒介这4大环境，共同制造了当代青年加速悬浮的精神困境。什么叫加速？就是竞争越来越早，节奏越来越快，你慢一步就好像要被淘汰。什么叫悬浮？就是脚踩不到地，心里没根，不知道自己飘向哪，也不知道哪里是归宿。很多在高校任教的老师都有同一个感受，现在走进大学课堂，就像进了古墓派一样，学生们大多安安静静，冷冷淡淡，少了很多年轻人该有的鲜活气。这绝对不是个别现象，也不是学生们故意的，这就是整个时代的情绪在年轻人身上的体现。大家可以看看，这些年国家层面也越来越重视这个问题。2026年的政府工作报告里，专门提出要健全学校、家庭、社会协同育人机制，促进学生身心健康全面发展。国家卫健委也已经推动12356心理援助热线，实现了全国地级市全面开通。这些举措都说明一件事，认知转型带来的心理阵痛已经不是个人的小情绪了，而是一个需要全社会共同面对的结构性问题。所以我特别想跟屏幕前的你说一句，你现在觉得迷茫，觉得没意义，觉得提不起劲，真的不是你没用，不是你比别人差。我们的父辈祖辈活在固定的人生模板里，照着走就行，不用想太多。可到了我们这代，模板碎了，没人告诉你正确答案了，所有的路都要你自己选，所有的意义都要你自己找，这本身就是一件特别难的事。迷茫是正常的，痛苦是正常的，这不是你的错，你只是刚好赶上了这个转型的时代而已。别总苛责自己，多给自己一点耐心。除了社会大环境的转型，还有一个更深层的原因，是我们从小到大接受的教育和规训，早就给我们埋下了心理问题的种子，那就是只教我们追求结果，从来不教我们体验过程。你要考高分，你要上好大学，你要找个好工作，你要出人头地。这句话几乎是每个中国孩子从小到大听到最多的一句话。我们从上学第一天起，就被灌输了一种结果导向的思维，做任何事都要有个好结果，没有结果就等于白做，就等于失败。这种思维模式已经深深植入了我们的认知底层。所以我们做什么事都先问有用吗？都先看能得到什么。吃饭要吃最有营养的，看书要看最有用的，连谈个恋爱都要先衡量对方条件好不好，能不能走到最后。可人生哪有那么多确定的结果？当一个人从小被引导着只追求结果，完全忽略了过程本身的体验，它就会形成一种惯性。没有结果的事就没有意义。于是当他刚入职场，从最基础的打杂做起，被人呼来喝去的时候，他会觉得特别挫败，觉得我不应该被这么对待，觉得这份工作没前途。他不想着慢慢积累，慢慢成长，
满脑子都是怎么快速跳出这个阶段，怎么一夜成名，怎么走捷径，做直播，当网红，搞副业，好像只要抓住一个风口就能一步登天。可结果呢？大多数人都是东一榔头西一棒子，什么都试了，什么都没做成，最后反而越来越焦虑，越来越怀疑自己。有人把这种状态形容成塑料袋式的职场生涯，风往哪吹就往哪飘，永远沉不下心扎根，也永远练不出真正的核心能力，成不了被人认可的专业人士。2026青年情绪白皮书里的数据也印证了这一点。现在社会竞争的节点持续前置，升学考证、实习求职，从大学低年级就开始卷了。可人生发展的机遇、稳定的工作，这些大家期待的东西，却在不断延后。年轻人被一步错步步错的社会时钟追着跑，长期处在 DDL 驱动、脉冲式努力的循环里，平时拖延，攒着一堆事不做，临近截止日期了，再熬夜高强度透支，身体赶工，干完之后又陷入更深的自我怀疑，觉得自己什么都做不好。说白了，就是被结果导向的思维绑死了，总想着要快点拿到结果，快点成功，却忘了人生本来就是一个慢慢展开的过程。在我看来，想要跳出这个怪圈，核心就是要转瞬认知，多给自己一点耐心，也多给人生一点时间。每个人的人生节奏感是不一样的，有的人的人生从春天开始，有的人从冬天才开始。开花有早有晚，节奏有快有慢，重要的是找到你自己的节奏，而不是被社会的时钟追着跑。我还听过一个很扎心的说法，装修施工队赚的钱不比很多办公室白领少。可什么东西阻碍了年轻人去做这类工作？就是东亚社会对体面工作的执念。你读了10几年书，最后去做装修，去学个手艺，别人会说你白读了，没出息。这种执念把年轻人的出路越堵越窄，到最后好像就只剩考公考编，进大厂做办公室这一条路。挤破头也要往里挤，挤不进去就觉得自己人生失败了。可人生哪有什么标准答案啊？靠自己的双手吃饭，把一件事做好，不管是坐办公室还是学手艺，不管是上班还是开小店，都一样有价值。真正困住你的从来不是工作本身，是你脑子里那些别人给你灌进去的标准和执念。那既然人生没有标准答案，我们多学点知识，多看看别人的经验，总能少走点弯路吧。这又是很多人踩的另一个大坑，总觉得知识就是力量，懂得多了就能过好一生。可现实是，很多人懂了很多道理，却依然过不好这一生。为什么？因为生命经验是永远无法被知识替代的。我一直觉得知识和生命经验是完全不同的两回事。传授知识很容易，但生命经验从来都教不了。知识是什么？是事物发展到最后总结出来的规律和结果，是干巴巴的结论。而生命经验呢？是你在和人和事打交道的过程中获得的真实体验和感受，是带着温度的，刻在你骨子里的东西。知识可以靠别人传授，可以靠看书听课获得，可生命经验只能你自己去经历，谁都替不了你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在大学里不愿意上哲学课，觉得那些大道理空得很，离自己太远。可有意思的是，有些人失恋了，遭遇挫折了，反而会主动去听哲学课，去看哲学书，因为这时候那些关于缘分无常、痛苦的道理突然就变得可以理解了，甚至一下子就戳中你了。道理还是同样的道理，为什么前后感受完全不一样？因为听的人变了，你有了对应的生命经验，那些道理就不再是空洞的文字，而变成了你切身的体悟。我身边很多高学历，在旁人眼里已经算成功的朋友，都有过类似的困惑。有人学了10几年热门专业，进了民企拿高薪，可夜深人静的时候还是会慌，不知道自己活着到底是为了什么。有人一路读到博士，在高校有了体面的工作，发了论文有了名声，可还是填不上心里那个关于意义的窟窿。
有人试图从艺术里找答案，跑遍了城市里的画展、音乐会，可热闹过后，空虚还是空虚。艺术最后成了逃避的出口，而不是解药。直到他们开始直面自己的内心，从真实的生命需求出发去寻找答案，状态才慢慢好转。你看，哪怕是读了这么多书，有这么多学识的人，也没法靠知识直接解决生命的困惑。该走的弯路，该撞的南墙，一步都少不了。这个事实听起来挺残酷的，但这就是真相。没有任何人可以替你活出你的人生。你可以读100本关于爱情的书，但如果不曾真心爱过，不曾受伤过，你永远不会真正理解爱情。你可以听1000个小时的职场课，但如果不曾被人呼来喝去过，不曾被现实毒打过，你永远不会真正理解职场。就像悉达多说的那句话，智慧只能被体验，不能被言传。我经常和身边的朋友说，很多道理你现在听着觉得遥远，觉得空洞，不是道理不对，是你还没到能听懂的时候。你可以通过看书、听课，无限接近真理，但只有当你亲身走进真实的世界，被它摩擦，被它塑造，被它打碎又重组之后，那些真理才会真正成为你的力量。既然道理听再多都没用，经验又只能自己攒，那很多人就开始找别的路子，想先搞清楚我是谁，我适合什么，我的未来会怎么样。于是这些年，星座、塔罗、MBTI、紫微斗数这些自我认知工具在年轻人里越来越火。很多长辈觉得这些东西都是玄学，都是迷信，是年轻人不务正业，其实根本不是。年轻人热衷于这些东西，本质上是对人生不确定性增加之后的自然反应。当传统的意义系统瓦解了，人生的路径不再清晰了，大家心里慌，就会到处抓取认知资源，想抓住点什么东西来获得一点确定感。尤其是 MBTI 的流行，特别有代表性。现在的 MBTI 早就不是一个单纯的人格测评工具了，它已经变成了当代年轻人的一种新型社交语言。I 人 E 人成了全网流行的梗，大家见面先报 MBTI， 快速找到同类，破冰社交。它刚好契合了当代年轻人圈层化、低压力重共鸣的社交偏好。I 人和 I 人凑一起，不用勉强自己社交，安安静静各玩各的也舒服。E 人和 E 人凑一起，热热闹闹也开心。陌生感在互相接梗的过程中，一下子就消解了。但这里我必须提醒大家，这些工具可以用来辅助认识自己，但绝对不能把它当成宿命，更不能用它把自己框死。尤其是像 MBTI 这类带有预测性的测评，特别容易滑向自我固化。什么意思？就是你测出来自己是某种类型，然后你就开始不断给自己心理暗示，我就是这样的人，然后慢慢开始扮演这个人格，到最后你的人格反而变得越来越单一，越来越窄。比如你测出来是 I 人，之后你就觉得我社恐是应该的，我不喜欢社交是正常的，然后就越来越不想出门，越来越拒绝和人打交道。可你本来可能不喜欢无效社交，结果被这个标签一贴，直接把自己定义成了社恐，把自己的其他可能性都给封死了。佛家有个说法我特别认同，观音菩萨有32种化身，见不同的人就现不同的相，圆融自在，不受拘束，这才是真正的自由。可我们现在呢，面对所有人都只能拿出一副面孔，只能有一种反应模式，反而把自己给约束住了。如果一个人能超脱出自己原有的反应逻辑和认知模式，不被所谓的人设和标签绑住，那他才有可能解锁不一样的人生。很多心理学研究者也说过同样的话， MBTI 这类测评工具只是认识自我的一种参考，绝对不是定义人生的教条。过度依赖标签，很容易陷入思维固化的误区，用几个简单的符号框限自己，评判他人，最后反而忽视了人性的丰富性和成长性。真正的自我认知从来不是靠做几道题测出来的，是源于你对自身经历的反思，对内心感受的倾听，
对现实生活的体悟，你活过的每一步，遇到的每一个人，经历的每一件事，共同构成了独一无二的你。这不是几个字母、几个星座标签就能概括的。讲了这么多问题，这么多误区，那到底我们该怎么做，才能跳出这种空虚内耗的状态，重新找回生活的力气？很多人第一反应是，我要找个爱好，我要找点乐子，让自己开心起来。但很多正念领域的研究者都告诉我们，想要走出这种状态，第一步从来不是找乐趣。乐趣是这个时代最廉价的东西，随手就能获得，但它解决不了根本问题。真正的路径是什么？是先往内凝聚，把你散出去的注意力重新收回到自己身上，让自己的心更有觉察力，更有力量。而观察自己的呼吸，就是最基础也最有效的训练。这件事听上去特别简单，甚至有点可笑。呼吸谁不会啊？但你真的试试就知道了，太难了。你试着把注意力放在自己的呼吸上，可能没几秒钟，你的念头就跑出去了。想到工作，想到没做完的事，想到刚才刷到的视频，拉都拉不回来。这就说明你的心一直是散的，一直被外界的各种信息牵着走，从来没有真正安住在自己身上过。那为什么观察呼吸就能让人放松，就能凝聚精神？因为我们普通人的大脑每天要接收无数的环境信息，这些信息有好有坏，都会给身体带来直接的刺激。一个长期焦虑的人，他的身体上一定形成了某些紧张的标记，比如肩颈僵硬，比如呼吸急促，比如肠胃不舒服。当你把注意力收回到呼吸上的时候，其实就是暂时屏蔽掉了外界那些杂乱的信息，不再被那些乱七八糟的情绪带着跑。当你不被情绪牵着走的时候，当下的放松自然就发生了。这不是什么玄学，现在神经科学的研究已经证实了这一点。上海交通大学心理学院的研究就揭示了呼吸调控情绪的神经机制。我们大脑里的盐水呼吸中枢和掌管情绪的边缘系统，通过丘脑环路实现功能耦合。这条通路在缓解焦虑、降低呼吸频率方面有非常明确的作用。还有临床研究也证实，缓慢的自主呼吸可以显著降低焦虑水平。另一项研究也表明，呼吸训练对心理健康的积极影响，很可能就是源于它能提升我们的情绪调节能力。说白了，呼吸就是连接你身体和情绪的桥梁。通过调整呼吸，你就能直接调整自己的情绪状态，把散掉的神一点点收回来。这套呼吸觉察的训练方法，是正念练习里最基础也最核心的内容。在很多国家都被纳入了中小学的心理课程，是一套经过无数人验证的，能真正帮人安定心神的方法。学会了可以受益终身。我自己平时通勤的时候，常用一个很方便的练习方法，你也可以试试。坐地铁或者公交的时候，找个相对安静的角落，闭上眼睛放松身体，把注意力放在呼吸上。周围的声音你能听见，但不用跟着声音跑，不用听到什么就开始胡思乱想，编故事。听到了就只是听到了，不评判，不追随，安安稳稳守着自己的呼吸就好。你别小看这个练习，每天通勤的时候练个10几20分钟，坚持一段时间，变化会特别明显。很多临床研究都证实，长期呼吸浅、呼吸急促的人，睡眠质量普遍不会太高。为什么？因为到了晚上，该收拾心神的时候，你的身体收不起来，脑子反而越来越兴奋，翻来覆去睡不着，呼吸浅，身体长期处于焦虑紧张的状态。这几乎是现代人的通病。而通过持续的呼吸训练，你可以慢慢建立起一种收的能力。不管你处在多么嘈杂、多么混乱的环境里，只要你愿意，随时都能通过呼吸回到安定的心境里。我自己练呼吸练了快1年了，真的深有体会。以前我一焦虑就心跳加速，脑子里乱七八糟的念头停不下来，晚上经常失眠。现在只要我觉得心里乱，就停下来，把注意力放在鼻尖呼吸的触感上，
慢慢做几次深呼吸，过个1-2分钟，整个人就慢慢静下来了。真的，这个方法特别简单，不用花钱，不用特意找地方，随时随地都能练。但就是这么简单的一件事，很多人都做不到，总觉得太简单了，没用。可大道至简，真正有用的东西往往都是最简单的。当你慢慢学会把注意力收回来，学会安住当下之后，你就会慢慢明白一个终极的道理：生命本身就是意义，不需要任何外在的标准来证明。佛家有个很有名的公案，道理特别简单，却戳中了绝大多数人的问题。有僧人问禅师：师父，您平时是怎么修行的？禅师答：吃饭睡觉。僧人很疑惑，弟子每天也吃饭睡觉，怎么不算修行？禅师说：你吃饭的时候百般挑拣，千般计较，睡觉的时候万般思索，杂念纷飞，这怎么能算修行？你看，就这么简单的区别。我们大多数人吃饭的时候不是在吃饭，脑子里想着工作的烦心事，想着等下要做什么，想着别人怎么看自己。睡觉的时候也不是在睡觉，脑子里翻来覆去全是白天的画面，还有对明天的焦虑和担忧。我们永远活在过去的遗憾里，或者未来的期待里，就是不在当下。做任何事都要找个意义，找个价值，做什么都要问一句有用吗？可真正活明白的人，吃饭就只是吃饭，睡觉就只是睡觉，没有过去的妄想，没有未来的期待，事情本身就有它自己的意义，不需要外在的东西来证明。就拿礼佛这件事来说，很多人觉得拜佛就是求保佑，求心愿达成。但佛教经典里讲，礼佛有9种层次，最高的一种叫无相拜。什么意思？就是拜就是拜而已，不需要另外的意义，没有对佛菩萨的祈求，也没有内心的傲慢执着，只是如是而已。这个道理放在生活里完全是通的。就拿现在网上吵得特别凶的那些话题来说，到底要不要生孩子，要不要谈恋爱，要不要换工作，要不要躺平，永远有2种对立的声音，各自都能拿出一堆理由，吵得不可开交。但其实关于生命的选择从来不是用来论辩的，也没有什么标准答案。你不是活在别人的意见里，你应该根据自己的生命轨迹，自己的感受来做判断。生或不生，爱或不爱，拼或躺，没有对错，只有适合不适合。别人的建议可以听，但最后的主意得你自己拿，因为你的人生只有你自己负责。我身边很多慢慢走出精神内耗的朋友，都有一个共同的变化，不再总去想象另一条路的人生会不会更好。年轻的时候大家都一样，到处找答案，到处试不同的路，总觉得是不是还有更好的选择，是不是走另一条路人生就会更圆满。找不到答案的时候就拼命乱抓，什么都想试试，结果反而越来越迷茫。但慢慢你就会明白，不用想那么多，你现在做着什么工作，就把手头的事做好，你现在过着什么样的生活，就把日子过踏实，不再妄想去探索所有可能性，不再总觉得别处的风景更好。听到这，可能有人会说，这不是躺平吗？这不是不思进取吗？恰恰相反，佛学讲的从来不是消极避世，而是入世解苦，先接受人生有苦的现实，再找到苦的成因，最后动手去解决问题，这才是真正的积极。安于当下，不是让你什么都不做，混吃等死，而是让你不再活在对过去的后悔和对未来的焦虑里，认认真真做好眼前的每一件事，认认真真过好每一分钟，接纳当下的不完美，然后尽力去做好自己能做的事，这才是最大的意义。别总想着用结果来证明自己的价值，毕竟很多结果本来就不受我们控制，你能掌控的只有当下的每一分每一秒，只有你做事的过程。社会学家鲍曼说过一句话，意义的本质是对持久的信仰。以前我们觉得持久是远大的理想，是永恒的成功，是流传后世的名声，但其实这种持久不在远方的某个道理或者标准里，
就在你此刻真实的生活中，你认真吃的每一顿饭，你安心睡的每一觉，你用心做好的每一件小事，你真心对待的每一个人，这些加起来就是你生命的意义。你的存在本身就是真理，而真正的自由是什么？就是你身处任何一个环境中，都不会被环境绑架，不会被外界的标准裹挟，同时还能生出慈悲心，既让自己脱离痛苦，也愿意伸手帮别人脱离痛苦。到了那个时候，你就不会再纠结人生有什么意义，因为你活着的每一天本身就是意义。好了，讲到这里，今天的内容差不多就和大家聊完了。最后我再简单和大家梳理几句，方便大家消化。我们现在经历的这种精神空虚、提不起劲的状态，从来不是你一个人的问题，而是整个社会认知转型的阵痛。不用总苛责自己，多给自己一点耐心。别再把大把的时间都花在围观别人的人身上，别人的生活再精彩，也是别人的，你的日子再平淡，也是属于你自己的。把注意力收回来，好好经营自己的生活，比什么都重要。别迷信书本里的知识，也别被各种标签框住自己，去真实的生活里摸爬滚打，去体验，去经历，去摔跟头，去成长。那些你亲身走过的路，才是真正属于你的财富。从好好观察自己的呼吸开始，把散掉的精气神一点点收回来，学会安住当下，认真过好每一天。你要记住，你自己的存在本身就是最大的意义。如果今天这条视频对你有启发，别忘了给我点个赞，也欢迎你把它转发给你身边同样处于迷茫期的朋友，说不定就能帮到他。也欢迎你在评论区留言，说说你最近的状态，或者你有什么调整自己状态的好方法，我们一起在评论区交流。还没订阅我的频道的朋友，记得点个订阅，打开旁边的小铃铛，这样以后有新的内容，你就能第一时间收到通知。以后我会持续分享更多关于自我成长、关于时代观察的深度内容，我们一起清醒地活在这个时代。这里是新世解码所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